大家好，今天八条的中介给我发了一套房子哈，我一看，哎，这个性价比还挺高的，它是一个34个平方的套一，它的总价是23万人民币，算起来的话，它单价才6000多块钱，啊，但是这个房子的品质并不低哈，它是以前给大家介绍过的，叫暹罗东方，暹罗东方它也是一个系列的，开发了很多期哈，暹罗东方，然后后面不同的名字。这个房子就叫暹罗东方公寓，Siam Oriental Condominium， 以前给大家介绍过那个 Plaza 广场，还有 Garden 就是 Elegance 很多系列啊，这个系列呢，今天介绍的这个房子，它修的年代要久一些，到现在已经十几年了哈，大概是2007年的房子吧，所以它的价格哈就比较便宜，但是它的品质并不低哈，因为这个开发商是芬兰的开发商。他对建筑品质的要求是很高的，在整个芭提雅还是有口皆碑的，另外这个房子独特之处在什么呢？就是说它是海景房，它站在阳台上是能看见大海的，并且它离海非常的近，只有300多米，就是散步3分钟4分钟就能到海边，并且那个海滩也不错，我现在把这个房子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在购房网站上面这个房子的一些基本情况哈。它的外观就是这样子，就是它的外观，它周围的街区还是非常成熟的，就这样一个外观啊。然后它下面的基本介绍就是建于2007年，到现在已经14年了，也是8层楼的公寓的，基本情况就这样。在地图上它就设个位置哈，暹罗东方公寓。暹罗东方这个系列哈修了很多期，以前也给大家介绍过很多，像那个 Garden Elegance， Tropical Garden 啊，热带花园啊，有很多都在这个街区啊，这个街区它还是建设的很成熟。它就是通过那个帕山四巷，然后直到海边，大概就300多米吧，非常的方便。到了海边以后哈，这里有一个叫卷心菜避孕套餐厅也是网红餐厅了。这个海滩非常的幽静，你看两边都是岩石的夹角，然后中间一个海滩，有点世外桃源的感觉啊。它整个位置就是这样子，它的优势当然就是离大海很近，它的缺点的话就是离双条车的线路比较远哈，这是整个帕山区的一个共同的一个缺点吧。它大概走到路口来坐双条车的话，大概要1公里多一点吧。这套房子位于6楼哈，总高8层哈，6楼是相当不错的楼层了。它整体的装修真的是很不错哈，看上去很有质感，那些家具都用的挺好的。你看还有书柜，大冰箱，开放式的厨房，空间都还是挺开阔的。这是卫生间，整个卫生间是一个长条形的，面积也还是足够了。这里看得出来它那个户型的一个小缺陷啊，就是它卧室跟客厅是没有隔开的，因为它卧室没有单独的窗户，它把该做窗户的那一面哈，做成了一面衣柜，这样的话储物空间是很大哈，是一个步入式的大衣柜，这在小的公寓里面非常的少见，但是它牺牲了卧室的采光，它那个阳台确实很大哈，阳台的景观非常的漂亮，望出去能看见大海，这一片街区也非常的成熟，开发的很完善，你看这边的建筑啊都是色彩很丰富啊，站在阳台上看见城市风光也是非常漂亮的，这一片的景观真的是很不错。这是站在附近的高楼哈，看的这一片海滩啊，你看远处的岛屿就是柯南岛，这一片植被非常的茂密哈，郁郁葱葱的，空气质量非常的好。帕山哈是整个芭提雅唯一有山的地方哈，有山有大海，植被也非常的丰富。
啊，这是近距离拍的这片海滩，这片海滩很安静啊。你看两头都有夹角啊，围起来的一个小海滩，有世外桃源的感觉，所以这片海滩的名字就叫 Paradise Beach 伊甸园海滩。这就是这个暹罗东方公寓啊，它现在的价格是119万泰铢啊，折合人民币的话，按现在的汇率算，也就是23万人民币。作为一个海景房啊，离海只有300米啊，这样的房子确实非常的便宜的。它便宜的主要的原因哈，第一就是它的户型的设计稍微有点缺陷，然后第二的话就是它的年代稍微比较久一些，2007年到现在14年左右吧。但是房子的成色、建筑质量还是不错的。啊，大家觉得这个房子怎么样啊？我觉得喜欢海景的，喜欢离海比较近的啊那种朋友，这应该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机会吧。好，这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